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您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始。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生米每次听周深的歌，感觉生活都美好了许多。追着风，逐向云，奔向尘世，怀揣着千百年的爱与之，这相遇那离别都成就值得珍藏的故事。小编又一次刷到了周深的可他爱着这个世界，太好听了。周深独一无二的优质嗓声，纯质且优美，好听的根本就停不下来。生米说，周深唱的这么好听，这么富有诗意，这么唯美，他的内心一定是干净纯洁的，他的内心里一定住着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他向善向上。我每次听到周深的歌声，感觉生活都美好了许多。是啊，生米说的太好了，周深的内心里一定住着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不然的话他的歌声怎么会这么好听，这么唯美呢？真的是宝藏。周深执着于音乐，执着于他的事业，始于歌声，忠于人品，迷于才华，陷于有趣的灵魂，这就是大家喜欢周深的原因吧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有着一颗包容世界温柔励志的心，所有的这一切都有美好的花絮为证。小编就刷到了这样的花絮，花絮中周深顶着一头顺毛，用心说话，用心听对方说话，用心的笑，用心的思考，乖巧懂事，礼貌听话。生米说，我也喜欢这样的周深，他真的是我遇见的娱乐圈的一股清流，我是真的能感受到他是因为热爱唱歌才当艺人的，而不是为了钱或者其他东西。这样干净纯洁积极向上的男孩子，每天听他的歌，看他的花絮，都是一种享受，都是一种美好。巧了，小编又刷到了周深演唱的《问花》。繁花满天多少回，繁花满天多少回，晚霞多少回，断崖边，问花可愿深借我，随风散作千万片，天上人间都要寻遍。果然是良辰美景，意境太唯美了。周深的歌声沁人心魄，歌词也是诗意盎然，让人回味无穷。生米说，我也好喜欢《问花》这首歌，从这首歌刚出到如今，我一直在反反复复地听，总而言之，这歌真的是唱到我心里去了。闭上眼睛，花瓣好像都能从我的脑袋里落到心坎上，多少是执念，只为这一瞬间。共话繁花飞满天，这首歌意境太美了，小周同志的声音更美。执念啊，仿佛在说我的执念，我的执念是什么呢？不外乎希望一切变得更好，万事胜意罢了。成长有代价，但是追逐过就是成功，心征程永远在路上。没想到啊，良辰美景，诗情画意，春花秋月，一股脑的袭来，更美好的歌声和意境纷至沓来。刷完问花之后，周深演唱的《落花》，昙花一现与及时，有一件美好的事情将要发生，花西子，云长雨一曲，明月传说，跳舞的月光，繁星璀璨的天空等歌曲迎面而来，太好听了，每一首都这么好听。上心沉浸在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的唯美意境里，听醉了。晨雾飘渺听山泉，谁在林间如枯墨画面，深秋霜降那天，芒草染白山边，又是谁古道走远，是你穿越了九重天。周深的歌声又响起来了，小编又听醉了。有才的生米说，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是文人墨客时咏歌颂的美好情景，多好啊。周深的内心里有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而我的心里有周深，这样的话，周深是我眼中最美的风景，是双份的，太有才了吧。有才的生米话还没说完呢，让我们继续听听吧。有才的生米说，周深真的太有趣了，说话的尺度拿捏的真绝，好皮一小孩。从他的最新花絮里可以看出，他笑点满满，爱意浓浓，正能量爆棚。深深和生米互为力量，共同进步，这是多么美好的事情啊。他的正能量善良正直是刻在骨子里的。看到他在中秋晚会直播花絮里谈到了自己对唱歌的热爱和追逐，同时收获了来自西昌独特的礼物，还清唱了一小段成立的月光，真的太让人期待了。是啊，良辰美景，春花秋月，每次听到周深的歌声，感觉生活都美好了许多。
小编也是非常期待，非常兴奋，期待着周深下一次的精彩，等深深中秋晚会的演出已迫不及待的期盼中了。你呢？期待吗？周深再添两个好消息，助阵总决赛，收获一枚奥运冠军，歌迷厉害。八月有遗憾，也有惊喜。对周深来说，八月有的是忙碌与充实。刚结束的818全球汽车业和新潮好物业舞台接连发布的新歌，惊喜掉落的直播活动。除此之外，新舞台更是一个接一个，他有在努力往上走，也当真变得越来越好。这次依旧是分享三个好消息，每一个都激动人心，好心情随之而来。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总决赛，爱哭手机官方发微博称，听得不够过瘾，安排我们邀请爱哭酷玩大师周深亲临2021王者荣耀世杯，为你带来生而为赢现场 live， 届时将会在8月28日世冠直播中为你呈现。强悍的尖叫声，准备好了吗？你以为周深只唱一首歌吗？那当然是不会的。 KPL 王者荣耀职业决赛称生而为赢，宝藏歌手周深将助阵电竞北京2021王者世冠总决赛，倾情演绎微光海洋，生而为赢。8月28日下午17:30，电竞北京2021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总决赛，一起期待空灵绝美的歌声萦绕赛场。周深百变的风格，强大的破圈能力给他带去了诸多好处。有更多的游戏方看到他的能力和热度之后，他会在各个领域开得更加繁荣，开得更久。收获一枚奥运冠军，歌迷，东京奥运会早已结束，但是关于奥运健儿的事迹却并没有结束。每一个在赛场上挥洒汗水的选手都是值得大家尊重。近日东京奥运会平衡木金牌的主管陈晨在接受中心体育专访时表示，除每天在房间内做拉伸拉体能保持身体状态外，再有空闲时间他会唱唱歌学跳舞，一般就是自己放着音乐播到什么就听什么，有时也会跟着唱。我爱听的歌很多，最喜欢周深的歌，看到越来越多的人喜欢听周深的歌，喜欢唱周深的歌，真的是一件很高兴的事情。在未来我们也会看到或听到更多喜欢周深的人，这一切都是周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，同时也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